天堂經典版次元切割刀來嘍！就在前幾天，官方發布了一篇公告。公告內容呢，就是吉恩利跟大家說，天堂經典版是韓國直營的遊戲，吉恩利數位科技股份有限公司並未代理。天堂經典版此款遊戲在台營運，因此未提供天堂經典版的客服親訪以營運服務，因此直接親訪時無法進行諮詢及相關說明，敬請見諒。若有任何疑問，請透過顧客資源諮詢提出相關需求，提出的諮詢將由相關負責部門進行確認，並依序回復處理。再次提醒，吉恩利數位科技股份有限公司未提供天堂經典版的客服親訪及營運服務，敬請見諒。這篇公告為什麼會出現呢？相信大家心裡都有數啊，因為前陣子排隊排到天荒地老，然後部分的玩家也被鎖賬號嘛。被鎖賬號的原因我們不知道啦，反正就是有被鎖賬號嘛。然後他們就去進行了1對1的諮詢，並沒有得到任何的回應，導致大量玩家求救無門，所以發生了玩家親訪攻城的情況啊。之前在 FB 有看到留言啊，因为玩家的賬號似乎出了一些問題，沒有處理好啊。他們就直接殺去吉恩利公司現場啊，就是 NCT 啊，直接攻城了。在現場呢，賴着不走啊，其實也不算賴着不走啦，反正就是要討個說法嘛。然後可能之間有個什麼衝突之類的，就鬧到了警察都來關切了。聽說還搞了一段時間之後才處理完畢。反正呢，不管結果是怎麼樣啦，搞成這樣呢，就是你的線上諮詢1對1的那個諮詢沒有用嘛。大家才會去你的 NCT 那邊啊，不知道多少人因為之前排隊的事情或是其他的情況，1對1的諮詢到現在都沒有得到任何的回應啊。我之前在遊戲公司的時候啊，客服中心回信的規則啊，其實是很嚴格的啦，有什麼48小時的原則啊，就是正常透過1對1諮詢的信件，無論有多難，都必須在48小時內回復完畢。注意哦，是回復完畢，不是解決問題。什麼意思呢？這就是技術部門還在查客服的信件嘛，就是他們還在針對玩家的問題還在查原因幹嘛的。那你客服人員就要先去回這封信給玩家，告訴玩家說我也有看到你的信件了，請你耐心等待。然後再來呢，就是24小時的緊急原則。如果有涉及到商城消費啊，或者是賬號無法登錄的情況啊，這類會影響到營收或是玩家重大權益的問題啊，正常來說都會在24小時內處理完畢啊，而且是排除問題的這一種。當然是有些可能會牽扯到技術問題，可能比較難搞的 bug， 可能會比較多的時間。但是這個時候呢，客服就必須回信安撫玩家嘛，告知初步判斷的可能原因是什麼嘛，並明確的表示已經轉交給技術人員處理了，大概預計多久會處理完畢。雖然這種信件啊，回信給玩家可能會讓玩家覺得很生氣、很幹啊，但至少不會讓玩家覺得說我的信件都被當空氣，諮詢都沒有任何的下文啊。最後就是黃金12小時的原則，這個通常是用在會導致伺服器崩潰的 bug 上啊。這種信件可能1年也只會有3到5件，必須要即刻處理啊。我們來回頭看看天堂經典版現在他們客服是什麼情況啊？別說48小時了，有玩家寄信過去3天、5天、7天，甚至2週都沒有收到任何的回復啊！連一封信那種罐頭訊息我們收到了都沒有，這個在遊戲業界其實有點誇張啊！這個代表他們的外包客服團隊啊，可能能力不足，不然就是沒有確實執行標準的 SOP 啊。如果你花了錢玩遊戲，結果賬號出現了問題，官方整整2個禮拜把你當透明人，你會不會想衝去他們公司討個說法？所以說會演變成玩家親訪，鬧到警察來關切，真的是不意外啊。會發生這種情況呢，就是長期官方忽視玩家所導致的情況嘛。再來就是 NC 大哥，沒錯，大哥啊，大刀一揮，就在昨天3月6號啊，官方終於醒了。我相信有在關注天堂經典版的玩家都知道，前陣子呢，遊戲內的 ATS 系統被外掛破解了，原本只能在特定地圖使用 ATS 系統，
結果外掛程式破解後變成全地圖都可以使用。這一次呢，官方直接針對非正常使用 ATS 系統的賬號進行制裁，一共制裁了62123個。這刀砍下去絕對是有感的。昨天各大外掛群組啊，真的是哀嚎遍野啊，慘叫連連。當然，我也知道一定有觀眾會說，哪有我去古丁地間螞蟻洞說話之島，還是看到一堆死掛機啊？沒錯，那些就是工作室的外掛，就像蝗蟲一樣，你砍一個它生一個，你砍一雙它生一對，根本砍不完。但是如果你這2天有實際去跑這些熱門練功地點的話，你會發現，雖然還有工作室，但是那個人數的密度呢，明顯下降很多。這次的制裁終於可以給官方一個大大的讚了，雖然來得有點晚，但至少證明他們是有抓外掛的能力。但我希望啊，這個不是為了更新海鷹版本做的曇花一現，不要只是為了博取玩家的信心，割完這波就放推。希望官方可以維持這個力度持續下去啊。這次的制裁還衍生出了一個好笑的事情啊，就是外掛群組內居然出現了狗咬狗的情況。某個外掛群組的組長啊，為了證明外掛有多好用，大剌剌的在 YouTube 直接開直播展示外掛畫面推廣。結果呢，這次大封鎖之後，群組內買外掛的成員整個不爽了，他們發現自己被鎖了，開始瘋狂的炮轟這個組長，罵說你不直播低調用，我們被鎖。摸摸鼻子就算了，居然還直播，就是因為你直播太高調了，樹大招風，才害大家被官方盯上。最好笑的就是這些買外掛的人還要求組長給他們一個說法，結果組長就把這個吵架的人呢直接踢出了群組，就是有一種我先踢你再來跟我吵的那種概念啊。我是覺得蠻好笑的啦，你們自己用外掛破壞遊戲平衡就算了，被鎖也是剛好而已啊，居然還理直氣壯的跟外掛組長討說法。如果不要用外掛，不就不會被制裁，不就沒事了嗎？等級難練是大家都難練啊，又不是只有你覺得難練。這種開掛還理直氣壯，人要臉樹要皮，你不要給臉不要臉啊！很多人的禮廉恥都不知道到哪裡去了。這個狗咬狗的劇碼呢，詳細的對話記錄啊，已經有熱心的網友整理在巴哈論壇了，這個連結呢，我會放在說明欄跟留言處啊，有興趣的朋友可以前往看看。最後，我們就來說說近期突然的退坑潮啊。現在時間快到了3月11號嘛，這是一個關鍵的時間點，因為天堂經典版呢剛開服的時候是2月10號嘛，很多玩家都抱着包1個月來玩玩試試看，或者是賺一波就跑的心態。這批包月的玩家呢，他們的月費資格即將在3月11號就到期了。如果你在數字網啊，或者是各大交易社群啊，你會發現最近賣賬號的訊息特別的多。我個人是覺得啊，這完全不意外嘛。天堂這款遊戲本來就是會玩得很累，因為是手動的嘛，再加上官方前陣子的態度勸退了不少人，所以說呢，如果你還想繼續留在這個遊戲呢，近期可能會感覺到人變少了，或者是一直有賣賬號的消息出來。我希望大家不要被這波拋售潮影響到啊！真的對遊戲有愛的玩家，或者是包季被套牢的玩家呢，我想說，天堂經典版遊戲內容本身啊，其實真的沒有大家講的那麼不堪啊。其實它還是保留了部分當年的那種樂趣嘛。雖然現在官方有在制裁外掛，感受有稍微好一點點，不過呢，目前工作室依然還是存在了不少。我目前依然還是不鼓勵新手入坑啦，除非你有強大的心臟，或者是有3-5好友陪你一起玩。好啦，以上就是今天的影片內容，感謝大家觀看。大家對於恩熙大哥這次的大刀闊斧砍外掛的行為有什麼看法，都可以在底下留言哦。